你把那个他给他带的那四个法兰克要开着吗？什么？给他带的那四个法兰。再拿上来，再放一下，好，再拿着，再放下。不让轴再摘下来，来再放上，你这样准备这样放是吧？嗯，好，拿过去吧。是的哈，是，是的，空两个，空两个，空两个，八个那个脚空的，我四个都有。找到螺丝了吗？干活那个不戴，不该戴这个手套。戴戴了吧，操！好，调。舒服就行了，你看着把那个间隙放大就行了。调调调调调调。看着有五米就行了啊。差不多，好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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好好，你那强啊！好，真好。现在安法兰，嗯，你法兰一个特性，嗯，你看，对对对，你妈呀，不咋样呢？有稀有问题。不管给他带那个，不管哪个，他自己这是自己。还有蟹油灰，拍一下吧。蟹油灰在哪了？在上面，在这边。慢了，好，开始。
没好吃。没啊，那我下了。嗯，行，这边把那个别进，来把厨房打开。好，好，插吧还？嗯，插。等会儿放那里，等会儿送电，拍照。从送电开始。好。送电。送着电呢。好。好。好。仪表就亮了，他能看着呀。你手掰着。好，动吧，动来吧，动哪个？再来一遍。嗯，你那远点，我一动这个，它看仪表亮了。好，行，嗯、开机。然后你看一个，再录着就行。嗯，好。就是灯出来了。嗯。开吧。然后你还得录这个单独录他。嗯，他谁？左右权。好。嗯，录打吧。好。看一下。没了，然后开始启动了。嗯。启动吧。这是左前右前这个。这个录下这里，嗯，这都全都归位就好了，知道吗？转手表了，这流量贵吗？加压看，这大的泵这是。流量没了。这个是电量。降压了，只是声音挺小的。对，好。这是两种测法。哎，把球门关上，球门关上。嗯，好，猜吧。
忘了。啊。忘了别把这大的给跳。等会儿。嗯。等会儿。拆都拆晕了，你非得挂在上面，他以为是你挂那个管子嘞。开始吧。什么声音？压力给它调两下子。压力给它调两下子，控油压力。再降下来。好。行。
反转，前一集。憋着一下，这动作飞不开。把蓝口的补比回来算了。关了。不是、啊，我说那个拆泵那个拆马达那个螺丝，比回一下，对。对，好。你拽了吧。里有劲，怎么这么黑了呢？好，菜馆子接吧。来，好。
这个是哪个表？这边表，这个。这个还表是吧？它的标准不一样。什么？上面。上面那个呗。下面那个是六十多。走过去吧。好了。为什么要官司？来，打开，看你给那边一个特写。我操！我刚才都关都开着的，拍着在那，你就官司是打开单。好，这个。哪个？这个。你就开着的就行了。你说开什么开什么？好，行。提到最大，让它全开，一溜完全开，看那个这个流量最大了，开了，这个流量就是补油流量。哦，值。换向，去换一个人换向。好弄嘛，好干活嘛。看一下，这样换过来，还是这个流量计吗？还是流量计，只有这个。好，再加压。
回到零，松开手，松开，好，这边再回零吧，好，回零，好，完事了。停止供油也行，没事儿，那补油泵有个补油量，补油泵有个补油量。好，你全在手柄了，起呀，没了，好了好了好了，关着。是吧？来，你站着去，不要去。哎，行了。